今年上半年呢，我经历了被信任的人背刺，做内容创作遇到了瓶颈期，店铺的销量下滑，身体出现了一堆小毛病，各种大大小小的打击叠加，我觉得我的情绪已经跌入到了严重的谷底。我想了一下怎么样走出这样负面的情绪漩涡呢，或许换个环境会好一些。于是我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回伦敦旅居一个月，刚好也是距离我毕业八年了嘛，好像这也没有什么特殊的年份。对比一下八年前的自己和现在的自己，到底心境有什么样的不同，接下来就跟我一起在伦敦生活一个月吧。这个呢是我的旅居搭子一号选手杨同学，这位大美女同学来接的我，咱们我去找个电话卡。我们经历了漫长的堵车，终于到达城市里了。这次住在了 Canary Wharf 这边，金融城很快就到了。贤妻良母杨同学来了就在帮我干活，这咱们的洗发水没有拧严，然后一整个把所有的化妆品全部玷污了。这是我就是在伦敦这两天第一次看到太阳。来吧，我来了，这伦敦的太阳就开始了。可以，这次回伦敦怎么感觉不上班的人更多了，工作日的下午三四点这个大街上人满为患。来伦敦的第一顿饭是瓦卡妈妈，天哪，我真的是太怀念了，我不知道我当年吃的那些玩意儿还有没有了。哦，真的是十年前吃的，太吓人了。确实，咱们毕业都八年了，中国味还是想吃这种亚洲的东西，真的是。这个餐厅当年真的是拯救了我不少顿餐食，不知道吃啥的时候去他家来上一顿，基本上不太会出错。吃完饭之后呢，我俩去当地很有名的超市 Vitros 买点东西，然后这次发现英国的物价涨得有点厉害呀，反正超市里各种大大小小的东西都涨了不老少。这个是现在是95皮，上学的时候应该是49皮，这种尺寸的是89皮，好像是，原来1.65嘛，打折了。它居然是 only 3磅，这一盒只要将近30块钱，这个便宜，这1.85，哪个1.5？特别软的，为什么？离自己很远的地方买了这么重的东西，就是我的包里还有这位宋女士的一包纸巾，我手上还有她的一束花，带的全是这种吊带的人，然后来到熟悉的伦敦，发现这个气候并不是很熟悉了，谁知道会这么冷？我去，这也太离谱了。好的，我及时按住了暂停，我的裙子才没有掀起来被大街上所有的人看到，但是我的裙子确确实实的在这一天被掀起了不下8次。我并不知道路上到底有多少人看到过我的裤衩子。它这个地方风有这么大吗？大到我穿一个齐膝的半裙可以把它毫无保留的周起来吗？反正我不是很理解，并且大为震撼，以后在伦敦穿裙子就必套打底裤。早安，我真正的第一天伦敦生活开启了。有点晕，早起先剪个视频，先把我要忙的工作给忙一下。一个人睡觉不敢黑了吧唧的，留了一个小缝。是伦敦的阴天叫醒了我，根本没有太阳。这边有点混乱，我要在这个位置，就这个小小的桌子剪视频。它整个屋子放眼望过去，真的就是只有这么一个小小的桌子。让我们启动一下开灯仪式吧。哇吼！哇哦！这个房间全部把灯开开之后，还是非常非常亮的。床还蛮舒服的，睡得蛮舒服的。好的，收拾一下我这个混乱的吧台，开始剪，对，开始剪视频吧。哎，我现在好饿呀，小奶锅。这电磁炉看起来非常的搞不懂的样子。嗯，有没有一个 guidance 告诉我这玩意怎么用啊？再来烧点热水，泡一杯红茶喝吧。加点牛奶进去，它就变成一杯奶茶了。这是我的代餐，我现在就把它当成我的早餐来。我差不多带了20包左右。还好没有撒太多。嗯，好香。还好我带了代餐过来，要不然我早上还得外出去找早餐店。没想到剪了一早上的视频，已经11点，我的早饭是7点多吃的。这时候就要感谢自己种了睫毛出来的，哈哈，太省事儿了吧。试一下这个全新的粉饼。不错。定的很牢很干净，又不会容易卡。哦吼吼 ，Day One 的 OOTD。嘿，然后是。这个包包一定会冷的，但是我今天是 shopping day， 所以我就买一点东西吧。然后实在来不及了，这个头发也没有去整理，没有打理，就这样吧。里面是这个样子，感觉并不会脱外套。拜拜。
啊，这也太酷了吧！要先把黄油放上去，慢点啊。感觉就是很宇宙中心的状态，它不是道口吗？每个城市都有一个宇宙中心。아직시간이안나나봐여전히나는떨려점점빨라지는심박수억지로견뎌익숙해지만또한땐시간이지나갈수록또말도안되게네가좋아져새벽통화중간내눈돌리다며그럴때난잘자고날꾀니아쉬움을숨기고너잠든아참회개잠에들어이런내맘도모르고넌답이느려져아진짜하드웨이커피这看着感觉好好喝的样子，然后我们是坐在了一个这种户外，这也太可爱了，这也太可爱了，太可爱了吧！小撒豆，这个芭比的快闪在排队，因为今天是最后一天。所以来伦敦要买这种加绒的厚衣服，接下来两天要天天下雨，还蛮可爱的 baby blue。 好的，这天晚上呢咱又来吃中餐了，发现不仅睡眠这个时差没倒过来，这个胃口也没有转换过来。这天晚上我跟杨聊了很多，这次回伦敦我们两个竟然有一个完全相同的感受，都是抱着超级兴奋的心态来到了伦敦，结果在第二天的时候呢都有一点希望落空的味道。等我后面呢也会专门出条视频跟你们聊一下，因为我觉得八年前的伦敦跟现在真的有点不一样，当然了八年前的我们跟现在也截然不同了。我来涂一下这个看看好不好看，我们去看一下奶茶店呗，等会儿好还会开门吗？觉得会。现在回酒店的路上，但是真的很冷啊，看着什么开车又总担心要抢手机，真的有点看网上分享的 PTSD， 真的很冷，因为我穿的是个半裙，短短的。最后用一个地铁的街头 music 结束这期的 vlog 啦。接下来在地铁上看到一个阿姨的吹风机上面有个假睫毛子，好可爱。